大家好，我是大新，我来到草山那个风力发电机那里，在这里露营。在这个草山顶上呢，看见很多牛粪。我从小到大一直在电视上看到，牧民一般都是以那个牛粪为燃料，我就很纳闷，这个牛粪到底能不能烧呢？在我印象当中，牛粪是不能烧的，因为它是一个是很脏，一个是很湿。但这里的牛粪很干，我估计应该是能烧。我今天就来测试一下到底能不能烧。看这里很多牛粪，我去挑几个干牛粪来。捡回了一些干牛粪，等我测试一下，用那个气炉看能不能点燃。挑一个干的，这样我钻个洞，钻个洞把它挑起来烧一下，看能不能烧得着。看到没有，火势非常大，非常的好烧，而且这个烟味就是普通的烧那些柴草之类的那个味道，不是那种想象的那么臭。好了，今天测试就到这里。如果哪位摩友在旅途中燃料也没了，再看到有牛粪的话，还可以应急的拿来取下暖啊，或者煮煮饭啊，煮煮面条子。今天的测试就到这里，证明牛粪可以烧。谢谢大家。